错了，我错了，苗苗，错了，对不起嘛，我要跟你拼了，错了嘛！哎呀，放开嘛，宝贝，对不起嘛！救命嘛！对不起嘛，好不好？以后不抓你肚子了，你放了嘛！我以后不抓你肚子了，你一天长得跟个猪一样，你还不让我碰你肚子，就要你就是个胖子，你死胖子！啊！错了，他又瞄准了。你这个小可爱，一天卖萌，卖完萌就来咬我啊！人家是外面，对不起，走开！凶的要死一天，人家还说你温柔。哦哟，好温柔啊！这个猫猫太温柔了啊！打你！看，窗帘被你抓稀了，天在上面荡秋千。打你！你看这个猫咪啊，刚刚才把我咬完啊，我手上的伤都还没好，它马上自己把逗猫棒叼过来喊我陪它耍了，你看，哎，你会了一天，要我陪你玩还不对我好一点。